Come on, man, come on, man, come on, man, 来飞来。这是啊，这是啊，是我近的啦，是我近的啦。要来找海洋呢。哦，你嘛西干班的。啊。够看到啦，你对啦。哎哎哎，看到看到，遐是啥？你看，遐。给你。哦，那是啥啦？有看到很大一只。好，那是什么？那是什么金鱼？阿仔，那是啥金鱼？你要叫我来，我喜欢那边戏。你咪讲要赏金啊？上面是上面金鱼龙仔。我唔知啦，我来问人哈，你问下秀哈。掉队啊！哎，渔夫啊，你的绑带忘了带。哦，是的哟。哎，好，是的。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浪滔滔，我不怕。李大哥，你可以偷海哦。没啊。你还骗骗保利龙的偷海？我去看鲸鱼呢。哎，廖鸿基来，哎，来，这，你这浙江的偷海人，我这鱼拢假。是。哎，阿是偷海，佮兼写状况，不简单。哇，这本册来看一下。哦，啊，你当时开始来写这个特海啦？差不多四年前。四年前。正经的写是去年开始写。哦，我看你安尼拍到乌噜噜，真正逐天出海哦，是吧？差不多逐天出海。啊，逐天写作。那有时间就写。那有时间写，无简单。这介少看到真正咧写作渔夫哈，不是我的渔夫，是你叫渔夫。哦，真正看到介少，台湾目前敢无其他人是跟你同款？我唔知影其他人有安尼在做，因为迄是伫海顶，实在是真正水啊，真正。啊嘛，真正艰苦。是。啊，不过听讲是伫这个海上哈，伫海的顶端来看这个陆地的事物哈，甲伫陆地咧看海上人不同款。海平面虽然是比这陆地较平吼，但是看到是全整个陆地是不是？是，就是迄个，比如讲山来讲吼，阮花莲遐全山吼，啊，伫海顶的时阵看到山，则比伫岸上看搁较侪。啊，是啊，因为你距离较远吼，啊，你会当看到山后边的山。所以伫海上的人看的视野变得较宽。是是。所以看鱼也较大尾。啊，我阿妈讲鲸鱼吼，这啥物叫做海？台湾话叫啥？海翁。海，啥讲海翁？海翁是不是那个？嘿，富翁迄个翁。哦，啥叫做海翁？就是迄个可能。伊体型就是巨大哈，啊，拖海人可能看到伊比船啊搁较大，哦，有一种可能有一种尊敬的意思安尼啦哈，所以个叫做海翁。安尼是吧？嘿，是。啊，鲸鱼讲鲸鱼，看上无啥对这句话，是不是安尼？其实鲸鱼哈，伊唔是鱼类，伊是海洋哺乳类，啊，所以尾啊个周老师熟悉了，应该是讲鲸豚啦哈。嘿，讲鲸豚，它不是鱼类，所以说鲸鱼是错的，爱讲鲸，是，不，爱讲鲸豚，鲸豚，啊，你即摆是啊，你伫花莲即摆拢专门咧掠咧，即全部即鲸鱼拢是咱台湾看过个，是，这是台湾有记录，目前有记录的28种，哦，即拢是咱台湾用的，是，啊，你即摆是啊，最近拢伫个海上咧找只海洋上，嘿，到目前，这是你找到，是。啊，这是，啊，这也是哦，嘿，这是海豚、海底啊。啊，这是恁伫现场，你按照出发去看，你就甲讲看卖。阮就是甲周老师合作这个计划嘛，吼，海上调查这个计划。阮用渔船啊，用盖客那的方式哈，设备实在是真无够，阮就出海去啊。用这种三百？对，唔是用这款的叫标准啊。哦。标准有一个标头，这个就是通知船头迄个标头。哦。可能是你标鱼啊用的啦，吼，啊，阮就当坐我食的，我一直无。嘿，啊，阮就出去吼，啊，就看，啊，若看到海面有看到的时阵，船啊慢慢啊驶我去，吼，啊，先用望远镜甲看，甲观察伊的行为，啊，若一旦搁较歪的时阵，就甲拍照、甲翕相片安尼做记录。啊，像阮人爱演电影，讲甲吞鱼，对不对？没啦，没啦，实在是无。实在因是实在是真悠闲的一种动物啦哈，因袂讲有攻击行为啦，这会当确定，除非
除非讲你要甲伤害，啊，除非讲咱有意思要甲伤害，伊可能在有一种反抗的行为，哈，啊，其实你若讲好好啊，慢慢啊甲伊接近，啊，表最少表示咱个较友善的态度的时阵，伊嘛会反应出。反应回来，伊嘛是较友善，比较做。那就反应，就是讲差不多，我感觉就是讲，因的这个甲因接受的过程吼，因大概有三个步骤了哈。我的感觉哈，讲话讲第一敢会通，甲因讲第一。就是讲，伊差不多第一个阶段，伊差不多是第试探了哈，试探。就是讲，伊差不多甲你准啊拢保持一定的距离哈。就是讲，你准啊若塞较歪去，伊都甲你保持距离安尼哈。啊，这差不多第一阶段，就是讲你塞到外头，他可以跟侬保持一定的距离，还是一个试探距离以测安全的。对，试探讲你有被个伤害无？啊，第二阶段差不多，就讲伊差不多是确认你无被个伤害，无被个伤害，伊会渐渐无你哇，差不多伊是伊应该讲是伊主动的啦哈，伊肯和你靠近到某个距离安尼。啊，第三个阶段就是讲伊。肯定啊，肯定你是朋友哈，啊，伊都该肯定表示出因该友善的态度，好，伊甚至收来准啊卡跟你做位哈，就哇，几乎没有距离的靠近啊。哦，所以迄阵也跟你是算讲大概都无距离的好朋友，好朋友。啊，你是较文学性的这个描述啦哈，啊你啊周老师诶，即卖迄个研究咱台湾研究鲸鱼，周老师。周老师伊即。都拄好出国去哈，唔是金鱼只，无啦，出国去嘛，阿姜，阿姜伊有找伊个特别助理啦，伊个助理嘿，研究室个助理，杨氏祖小姐，哦，杨氏祖小姐，来，杨小姐。忙定秘伫阮咧隔壁，秘伫阮隔壁去哦，迄个，阮迄个借钱哦，掠去。来，杨小姐啊，你头先伫边啊，无叫阮迄个借钱骚扰啦，因拢无女朋友，所以。来啊，来，这个鲸鱼啊，这拢啊伫咱台湾看到。嘿，这拢是台湾有发现的。就看得到的，就是，啊，这个就是台湾澄清。不过我不太懂这个，第一个哦，这个鲸鱼哈，有些鲸鱼好像看起来很像海豚，这个是鲸鱼还是海豚啊？都算是，这是海豚，一般人讲的海豚。哦。那其实你看这张图啊，那个头向右边的都是须鲸啊，头向左边的都是齿鲸。那底学术嘞分辨哈，得分齿鲸跟须鲸啊嘞。须鲸跟齿鲸有什么关系啊？最主要就是它吃东西是不太一样的。哦，吃东西不太一样。我们看上面那张须鲸，它的那个嘴巴，它没有牙齿，它只有鲸须须板。哦，嘿，这是基本认识就对了啊，基本常识啊。对。啊，所以它是没有牙齿啊，这个是这个是海豚吗？对，这个嘴巴张开来有很多很多的牙齿，然后每一颗牙齿都长得一样。哦，每颗牙齿就长得一样。那这个会吃哪一个会吃人的？搞不太懂。都不会吃人。哦、不过齿鲸的会追鱼，会咬鱼、吞鱼。然后须鲸的话，它只吃浮游生物。嗯。它大部分就是吞海水下去，然后再把嘴巴闭起来。然后海水出去以后，那个浮游生物就会小虾子啊，就会留在须板里面。哦，这样子。吃这个。然后就吃这个。不过我这个廖宏基，你在一般你在看的这个鲸鱼的时候啊，像这种海豚类，不是渔民是很讨厌的吗？听说了，吃他们的网啊，会咬断他们。听说在别的港口哈，别的港口渔民跟因有，是讲争夺资源了，争夺鱼类资源，是讲那放，我讲放大棍哈，就用抓尾鱼迄款的哈，啊那放落去那拄到。海豚啊，都海啊，因为一尾尾鱼呐，四五万块吼，啊，那钓起拢剩一粒头，因为拢去予海豚食去，啊，所以我知影别个港口对海豚拢真排斥啦吼，啊，不过花莲港无人掠这個，所以花莲港比较起来还阁袂歹，对海豚的态度还阁算袂歹。但是一般人拢会把这个海豚跟鲸鱼是好像错乱了哈。像我所知道，这个台湾常常有常常来台湾这种岸上的那种鱼是哪一种啊？常常我们就是我们讲的自杀鲸，像那个抹香鲸右下边
那只，对你现在指的那只，嘿。那只常常就是这是人的，对，这是人的比例。哇、啊，它这么大一只。然后我们在东海岸也有发现到那个卫虎鲸，就是最上面那个杀人鲸下来、哦、下来这种是吧？对。哦。所以一般的这种鲸鱼上了这个沙滩以后，大家会以为那个是自杀，是属于海豚啊、哦，是不是这样？一般拢该拍。不能分辨了、okay. 他们也分辨不出来，甚至四月份花莲有一只小虎鲸搁浅，捕捉的捕的时阵嘛，拢名称拢算是用猜测的用。哦，那是讲迄个对对对，海豚，有的写鲸，有的写海豚这样。不过从我们的讲法里面，我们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说的这个自杀鲸哈，好像是我们人类的观点，说他自己上岸来自杀。嗯好像对海豚来讲，它并不是说它要上来自杀，是不是这样？海豚其实还不了解，我们也还在研究。那很多渔民的说法都觉得说，海豚应该是在外海的，它不会主动靠岸。那如果它会往岸上游的话，就表示它有想要上岸的那种念头。那渔民是这样子想。那可是，在学理上来讲，也有很多种猜测。是什么样的猜测？譬如像说，他很古早以前的祖先是在陆地上生活的。那基于他们记忆中的一些记忆，他们遇到一些危险的话，就会往岸上跑。就是以前也在这边，然后碰到危险的时候要往海陆地上来躲，就对了。对对对，有返祖论，人家讲的返祖论、嗯。那有一种说法是说，海豚都有那种回声定位系统。哦，就是那种声呐，对对对，声呐，嘿，然后这种声呐的耳朵里面有个耳石，还有或者耳腔里面，它长满寄生虫啊，整个就生病，就不会辨识，就直接冲上来。哦，那这个我可以跟我女儿讲说，叫她以后要挖耳朵，要不要像海豚一样？那就这两种学说吗？很多种，非常多，有七八九种。那你最近在这个追寻的这些海豚的过程里面哈，你就要带这个录影带来，我不晓得你们在追寻这些海豚的过程里面，是不是有发现率是怎么样的？就是说我们头一个月哈，就是七月份总共有13个航次，那发现率是100%，对，然后每一摆出去拢有看到，啊，总共的种类有发现到6种，6种。这是大约的成绩的。那你们目前发现的是哪6种？这个威虎鲸。花纹海豚。还有平鼻。博士海豚。平鼻海豚。他即将。灰鲜海豚、哦，这个最多了哈，这甚至到500-600只哈、一群500-600只。我想鲸鱼呢？鲸鱼哈？鲸鱼哦，大只的都是对，比船啊较大只的这哈，就是阮这个13个航次要无看到，因为伫这个季节哈，夏天这个季节，因拢回游去北边比较寒带的地方、啊，看到大型鲸的机会应该是在冬天，是冬天较济。这些须鲸类都会做回游，所以它是特定的季节才会来台湾。哦，特定的季节才会到达。刚好夏天它不会来，它冬天才会来。那我有一些故事，我们以前的那个读书的时候啊，要读那个什么这个《白鲸记》，到底是什么？那是什么？这个，哦，是这种哦。对，就是抹香鲸。抹香鲸。那像这种抹香鲸怎么样？有一种鲸是，比如说杀人鲸，是说听说很会记忆这种仇人。这是虎鲸、哦，是这种吗？这个是说他真的有智商那么高，会记住就是说他的仇人是谁，然后一定要报复到底吗？可能有这样的情形 case，那但是不知道他是不是会这样想。那以前看书啊，他们都说像虎鲸这种的话，就是他们都不太敢抓这种，因为抓一只的话，其他的就一定会围过来，会攻击，会攻击你伤害它，然后它一定会反抗。哦，这种的，哎，它算是蛮凶悍的一种。哦，不过但是我知道人家抓鲸鱼的方式就是先把它的幼鲸，先给它抓起来。对对对。然后因为鲸鱼的母亲又非常的疼爱这个小鲸鱼哈，所以如果你杀了它的鲸鱼的话，它会
会来攻击，是不是？是这样。嗯，他可能就不会走，就一直在那边，不会走。我杀了他的儿子以后，他就不会自己离开，他一定够在住那边。伊想讲，等看有机会无？像我听老土海人伫讲吼，因较早有老拄到像海底啊比较小的吼，会甲标吼，会甲标因整群嘛吼。啊，你若标到一只，因整群袂讲做因走，嘛是拢围伫住那边，就是因一定有做唔甘愿的。啊，听讲因对这台船啊捌甲伤害过，捌甲标因过吼，伊就。这台船以后，伊就拢不爱活。哦，伊的记忆力听讲介好，就是这台船伊就听到伊的引擎声，伊就远远就走起，伊就不爱跟你，不爱跟你接触就对了，连接触都不想跟你接触。保护呗。保护。保护。哦，那个有故事说那种虎鲸会保护，约人去北极单挑的，那是故事。好可怕！不过我们知道还有一部电影叫做《微鲸闯天关》，有没有看过？对，就是虎鲸，也是这个虎鲸。所以这种鲸也算是非常的聪明，就是。嗯，它其实我感觉因的智商拢不离管啊。你卖用人的角度来看，我们常常用人类的角度说他们智商有多少，还差我们一点点，大概都是这样的讲法。如果用另外换另外一个角度，也许因的。比智商更加深层的物件，会比人类更加高深，我感觉。嗯，那你刚刚讲到这个鲸鱼的这个声呐这个系统，或者他们发声啊怎么样？我们也听过那种特别专为这个鲸鱼做的这种，就是录制鲸鱼的声音。那怎么样？是不是判断鲸鱼生气啊？哈，或者说他要准备下一次找你算账？因为你到了北极去单挑的时候，怎么样去从这些声音去判断它？哦，这个都是很专门的研究，那目前国内来讲，我们都无法去碰触这个领域。那其实，在国外有做很多，他们也还在摸索。那有一个罗杰佩恩，他是美国人，他就一直在录这些海豚啊，还有座头鲸的一些声音。那也许他们常常听的人会比较知道说他到底在表达什么。那所以目前台湾还没有研究出这个鲸的这个语言出来，就对了。希望将来可以慢慢。OK， 好了，我们来休息一下，我等一下来抓一条鲸鱼。鱼夫，鱼夫你在碰到对面，我又回来了。我你洗最洗烂了。好爽，可是好累。你把我放在那里，我跟你讲，幸好一只海豚救了我，然后顺便我带回一条美人鱼。真的吗？骗你的。真的。我可能我过你遐看我，还带了美人鱼。啊，杨小姐，我们有一个问题哦。你结婚了没有？还没有。但是我还是要问，因为这个鲸鱼的这个交配的问题了哈。比如说鲸鱼，你这是胎生的这个动物嘛哈？对。有没有发顺期呢？通常我们讲说是它的繁殖季，就是交配期这样子。被我意思有没有前戏啦什么的之类的？他我看书的哈，就是说他蛮多的啦，就是说他是公的会公的一群，然后母的一群，他平常时候是这样，那交配季节的时候开始有一些行为。公的会靠近，然后就是科学讨论啦，没关系，你就讲什么叫什么行为，什么行为，就是，母的会去选择，公的会围过来，然后母的一只雌的，他会去选择一条公的做他的交配对象。可是他选择对象是怎么样？他怎么样选择？像座头鲸啊，我们现在看那张上面那一张大赤鲸，哦，好，中间的那张那个。哪一只？这只它通常公的会做跳跃的方式，然后跳得越好越多次的，那母的会看说，公的到底有能耐多少，它品质好不好，然后它就会去选择。是，这样子。所以参加奥林匹克运动会的话，对对对，就鲸鱼那边。所以它是从这样的跳跃行为，那其他的还是比较特殊的。其他的，像有些海豚，它会，有公的一群，公很多群，那两群不同群之间，他们会联合起来追一只母的。哦，追一只母的。对，
这是什么行为？我搞不太了。可能有点飙车少年啊，不是？那是我们讲的轮奸一个你这样子的行为。那他为什么是这种行为呢？他母的比较少吗？还是怎么样？因为就是他们的社会性，其实我们研究的相当少，然后了解的也不够。那他们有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行为？为什么会他们的社会结构为什么会是这样子？其实咱没啥了解。没啥了解。但是我现在搞不太懂，我们还是有一些问题啊。比如鲸鱼的生殖器在哪里啊？就生殖器藏起来的吗？像公的生殖器官是也是藏在里面。哦，就藏在里面，是为了什么？为什么要再藏在身体里面就对了？对，它因为它为了要流线的体型，就是水阻比较少，所以它就把它藏起来。像母的乳头也是藏在它的乳裂里面。哦，所以它是全身外面是流线的，但是全部的器官应该要用的都进行藏起来。这个道家的马英长相。我知道它是胎生的，而且它还有一个生殖器很长。那它要怎么样来进行？也是一样，我想哺乳动物都是一样的。可是。这么大的对啊，所以他们可能需要耗费一些体力，那也是进行体内受精，也是进行体内受精。对对对，那就是我曾经看过一篇文章，他是讲说有些海豚它是直立式的，直立腹部靠腹部这样子的方式。腹部靠腹部。那可是你说这样游的时候，还是已经跳出水面了呢？他们没有游吧？他们直立，反正是一种行为。哦，在水里面是这样子，采取这样子的行为，这样。这样怎么游？还要再去看更多海豚的这种行为。不过事实上，好像这样从可以可见，我们刚刚跟这样谈，其实我们对这一个海上的这种巨人呐、啊，那么这样子的一个动物，我们对它是了解非常的少。是，不过我想这个鲸鱼能够经过台湾哈，就是台湾可以发现这么多种，它是不是有可能开发为一种观光资源？我觉得绝对可能了哈，因为我拖海龟啊你哈，就是讲在海上作业的时候就常常看到，就是说我自己统计，就是说我。从过去拖海到现在，应该有十一二种。哇，你看过十一二种？哎，看过来宾有看过十一二种。虽然迄阵未用辨认，啊，不过。但是你看到迄心情是安怎？可不可以成为一种游客会非常兴奋的？哦，迄是就非常非常兴奋的一个过程。就是讲我当初在参与这个计划的时候，家己嘛无想到讲自己会那么感动。就是讲当你跟这一种。海洋的精灵，然后海洋精灵做这样近距离的接触的时阵，那种感受、那种感动，拢是当初家己嘛无想到的。就是说之前拖海前捌看过，看过是一种激动啊，啊，不过可能谈不上感动了哈。可是做这个计划之后，经内专家一起这样出海，然后越了解他们啊，然后越观察他们。啊，那个就真的有一种感动，就是说他们是一种不同种类的接触，好像我们跟外星人接触的那种感动这样子。有那种的感覺。我们小时候也常常在画鲸鱼，其实都没有看过一只鲸鱼。不过我不晓得外国，如果国外的话，他们把鲸鱼这样子一个当作观光资源来看的话，他们是怎么做？像美国加州有灰鲸，他们加州湾左边这一种。这是也是一种虚鲸，然后靠着沿岸挖泥巴吃的这种虚鲸。然后以前在加州湾是他们的繁殖场，那渔民会去捕杀他们，那他们就会去撞船，然后所以他们那个又长得很丑，所以我们叫魔鬼鱼。可是后来保护鲸鱼之后，他开始发展观光，然后就开始做着小小批发、啊、出去看灰鲸，那有时候灰鲸会头会露出来给人摸一摸，然后甚至到船一出来，那个灰鲸主动去碰船，然后就起来让人摸，他们很喜欢触摸。哦，那还有，那这只鲸鱼都不会对他们上，就是已经那个鲸鱼已经跟人类建立了一个行为的模式就对了。对。那以后我们的花莲有没有可能成为这样子？
我想绝对可能啦，因为、我们这一次有跟一群花纹海豚，就是非常确定他们已经跟我们建立友谊关系，非常确定，非常肯定。所以他不是说一定是你要红鸡要我去也可以就对了。哦，那个不一定啊，不知道，应该不晓得他们的智慧到什么程度了、啊，就是说因唔在金当我我爸。那所以像你自己，我知道这个廖鸿基，你除了这种啊看鲸鱼以外，这廖鸿基他是一个很好的这个文学家。事实上，你写的这本《特害狼》哈、哦，那其实我们台湾过去我们知道，就是说我们台湾事实上是一个海洋国家了哈、哦。是。那其实根本都不海洋文化，那你海洋，我们像漂亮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到鲸鱼的地方，其实、不要说看鲸鱼啦，看海的地方就被警备总部全部占光了，那么军事设施都被他们占光了。啊，你讲你刚刚啦，就像这样的一个海洋文化的品质建立，你自己觉得怎么样？我感觉哈，就是觉得说，台湾四面环海了哈，如果我们认定自己只是一个陆地，那我们就是一个小岛而已哈。那如果我们不跟海洋牵扯哈，不是牵扯，就是不把我们的视野延伸到海洋去的话，我们永远只是一个小岛，永远被海洋包围着。那如果我们把视野延伸，那海洋等于是我们四周的都是开放的门户。如果我们脚步踏得出去的话，跟海洋建立一种某种亲善的关系啊，那我们就不只是一个小岛，我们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庞大的一个。其实世界上比较强盛的国家也是像，比如像英国、像日本啊，像西班牙等等，这些都是向海洋，像美国等等，这些都是向海洋发展的国家，才有办法强盛。只是我们过去，我们对我们每个人的海洋都被封锁掉了，所以现在需要是重新建立。但是我最后还是要请问这个杨小姐，就是说你跟着这个周连香周老师研究那么久的这个啊鲸鱼哈，那么你认为鲸鱼的文化跟台湾之间有什么样的一个关系？台湾的文化，我觉得台湾本身就是一个海岛。那海豚的话，其实是像生活在海里面的人类，那感觉像是住在台湾周围的邻居，一个好邻居。嘿，厝边隔壁，厝边隔壁啊嘞。然后我们，其实我觉得可以把台湾人还是都有一些海洋的特质、那我想可以借由海豚或者比较靠近的这种特质的生物下去慢慢了解关心海洋里面的一些生态，相互学习，就是这样怎样共同来让台湾这大土土地嘛改成比较精密。来，好，来，谢谢啊！今天非常的多谢，我和你讲啊，才取得精力。阿哥，你这大只，这只要不？